发财了，发财了！一到山上就看见一对双胞胎，今天又是来山上捡菌的一天，长得实在是太漂亮了。这是2朵牛肝菌，旁边还有1朵黑牛肝菌。你们看见下边那朵牛肝菌了吗？就在那片树叶下。还是很大一朵，只可惜有些老了。这片位置都是这样的牛肝菌，这一朵还是精品货。这里收获了2朵，不过那边还有1朵。这个颜色的菌从远处就能看见。只要看见1朵，旁边必然还有好几朵。这2朵倒是精品货，我就喜欢捡这样的菌了。到现在为止，看见最肥的1朵，多来几朵这样的就发财了。这个颜色的是黄牛肝菌，你们看见远处的菌了吗？就在这个位置。这个颜色和树叶一样，不仔细看还发现不了。今天来的还是原始森林，没有其他的，菌就是牛肝菌多。这俩长得还挺好看。再次收获1朵大肥菌，还没完，我又发现了1朵，你们看见了吗？就在这个位置。这里上来看见的都是黄牛肝菌。来，再考你们一下，菌在哪里？其实牛肝菌就在这里。这一朵也是相当的肥。有1朵必然就有2朵。
你们看见牛肝菌了吗？其实就在树叶下。你们是不是以为只要1朵？其实这里有3朵。今天运气不错，看见的都是大肥菌。在树旁边，这种就有点难找，不仔细看还发现不了。这一窝有4朵。这里上来就没有看见黑牛肝菌了，都是黄牛肝菌。感觉长了一个锅盖头。这一窝也是3、4朵，都是这种精品货。你们看见下面的牛肝菌了吗？就在这里了。像这样的属于试次品。这朵差点就错过了，藏在这里差点没看见。又是收获满满的一天。